30秒到达战场，用妖气碾碎他们。全军出击！你要干嘛呀？你要打对面啊？哦，中单凯隐啊。二级应该不能来，没事儿。我也来个双多兰，什么意思呢？来人了，大起来之子安之，到位了。他不能回家，他回家了，他回家我们把线控在这里啊，假装回去，最后一秒不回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这线能不能控得住啊？好像差不多，不行，控不住，好像控不住，控不住，那我再守一会儿吧呢。控得住，哎呀，这波正好出来一波兵。这鳄鱼没回家，你看吗？这鳄鱼没回家，我玩了这么长时间跟他，他没回家。有点意思啊。当然我土地老王。
推过去，让他亏一波兵，我不能让他白吃这个塔皮。死定了，不好意思，我的移动速度380。他确实有点贪，虽然我不知道贪什么。也打不死啊！小冰水了。哎，他不交易。回家出提亚马特小布甲，虽然杀他两波啊，但是等级没差多少，这是有点让我不解的地方。不应该呀，先打个骸骨。怎么的了这？哎呦，人真鸡巴多。这人好贪哦，但我不敢杀他。这弩弩打峡谷呢吧？
鸡巴贪，这人真的，这人真好贪，搞不懂他贪什么东西。来人了吗？没有队友啊，玩游戏呀。他跟我搁这挪了个黑切，我都不敢动，我一动我就感觉旁边有人儿，我都没法动。我来趟中路，哎，还他妈来趟中路还让人看见了，真是烦。这我也打不了。我好难受哦，我杀他我又杀不了，我跟他 farm 我又有点亏，我去中路赶个我又赶个不到，哎我操了，我这整个人物都好难受。哎呀头痛啊。不是畏首畏尾，你关键他旁边有人儿啊！你说你咋整？这跟畏首畏尾没关系，那怎么的？知道旁边有人，上去送去呗。你说这怎么跟他打？你说？咱也不能上去送吧？来个人吧，行不行？打不死人，没有伤害。他能秒你，
哟，买错了。守个塔吧，兄弟们呐。还有闪现吗？嗯。小龙吧。我怎么选择了否呢？说实话啊，这胖子确实还是有点塞不动。你不能无限杀他们，你知道吧？你杀不了。你像这鳄鱼这英雄，你没有办法一直杀他。他收兵，他有回复，他跑。这上路的所有英雄，应该都无法一直杀，除了剑魔。你没有办法一直杀他，他又有队友，你跟他打吧，你就不能打，打了又会死，完事队友又没节奏，你就只能跟他混，玩的太难受，难受，太被动，你知道吧？拿优势我打不出来。给我压力太大了。